10秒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点火！点火。 2021年5月29日20时55分，搭载天舟2号货运飞船的长征7号遥3运载火箭，在我国文昌航天发射场成功发射。天舟货运飞船将作为我国空间站的5个模块之一，与核心舱、实验舱1、实验舱2载人飞船一起，在核心舱统一调度下协同工作，完成空间站承担的各项任务。一是补给空间站的推进剂消耗、空气泄漏，运送空间站维修和更换设备，延长空间站的在轨飞行寿命。二是运送航天员工作和生活用品，保障空间站航天员在轨中长期驻留和工作。三是运送空间科学实验设备和用品，支持和保障空间站具备开展较大规模空间科学实验与应用的条件。接下来6月份还会发射神舟12号载人飞船，3名航天员将在轨驻留3个月，开展舱外维修维护、设备更换、科学应用载荷等操作。我们预祝神舟12号载人飞船发射成功，为中国航天点赞。